风里别行，写下我该离开的原因，我在你生命中扮演的角色太模糊了，你对我窗户冷酷热，我到底是情人还是朋友？爱你是否不该太认真？ That's why Let go， 我终于舍得为你放开手，因为爱你爱到我心痛，但你却不懂。